很惊讶，你知道吗？就是身为弟弟，今天好像不是很想当弟弟，想说给个机会。你刚那个拍我，好不好？不是，就给个机会好不好？给个机会。可是我等一下想做的动作，我不想要跟你合体耶，我想跟其他人合体。那我要跟谁合体？我们就来，我跟妹妹好不好？好，你就玩这个妹妹。哎，不要这个妹妹好了。没有，那你不是最近有练吗？让你秀一下你的成果。那好，你脱不好吧？是一个要拱炎炎寿星脱衣服的意思。为什么是我？因为要做运动。你不要脱场。因为你要示范一个非常厉害的运动，大家想见证一下，说炎炎寿星在今天有身材有多么的厉害。想。要脱了，大哥。等一下。